我的婚后独处空间软装进行中。今天到了几样可爱小家电。第一件，复古小冰箱。我的厨房太小，没有放冰箱的地方，所以我选了一个小冰箱，装饰上可爱的冰箱贴，干脆把它当成一件客厅软装，就解决了这个问题。第二件，定制我名字的灯。既然是我的独处空间，那得体现出我的专属感，所以我定制了一个小台灯。这个灯丝的图形就是刘小蛇的符号，放在入户的柜子上，一进门就有一种欢迎光临我家的感觉。欢迎光临，请您喝咖啡。不过主人很懒，手冲咖啡全靠机器，豆子加进去磨成粉，主人只是冲一下。请品尝我的手艺呀。今天的软装就收到3件，下一期要布置卧室啦。